警方于9月18日时许许接获报案，称旗津二路某店面遭窃，经调阅监视器画面，掌握特定征信犯嫌，并报请检察官核发拘票。后，警方顺利于19日16时许将曾贤拘离到案。经了解，曾贤因居无定所，导致警方查缉不易。经过警方透过调阅大量监视器等科技侦查手段，掌握曾贤行踪，并于凤山区某旅社将曾贤拘离到案。经查，曾贤9月在旗津地区犯下多起窃盗案件，且曾贤恐有再犯之虞。全案寻毙后，依窃盗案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，并报请检察官向地方法院申请预防性羁押。警方表示，对不法案件零容忍，面对任何不法分子，本分局一定将其一网打尽，将秉持强制执法捍卫治安的决心，有效维护本市治安。